大家好，我现在是在广西的桂林。今天呢，给大家介绍一个免费的古镇，很适合休闲拍照。这里的物价一般，人气爆棚。这个古镇呢，它就隐藏在漓江边上，被誉为漓江上的一颗璀璨明珠。这里有一个卖小物件的，进去给大家看一看。一般这种小物件10块钱就可以买到了。古镇呢，感觉也是古色古香的。由于现在是疫情期间，没有多少人，但恰巧在这个时候多了一份古香和安宁，丝毫看不出任何的商业化和喧嚣。沿着这条路呢，大概有1公里的这种石板桥，距今有1700多年的历史了。这里是一个酒坊，果然是一个有酒有故事的地方。截至2020年呢，这个古镇是中国唯一接待过美国总统的古镇，这位美国总统就是克林顿。所以从那个时候开始啊，就激起了不少中外游客慕名的向往，追寻总统的足迹。这里是当地的老人米粉，超级有名，都是央视的特推啊。当然呢，还有现卖的桂林米粉，大概是15元一把。这里是一个很有情怀的餐吧，走到这里真的惬意啊，感受这种文艺的气息。这里的当地特色其实并不是很贵，古镇里面的房子装饰的就是这么的精美，随便拿着相机一拍就是景色。这里有一个风叉道，然后我直接沿着这条直线走吧。这里是一个酒吧吧。其实我们走到这种古镇呢，不难发现，在感受古香古色的时候呢，还带着那一种历史沧桑。这里还有一个很有名的景点叫做戏台楼，因为现在是晚上了，我进不去。这里面有很多做工精细、图案精致的一些建筑，最主要的就是古戏台。这里呢，就是当地比较有名的这个小吃，桂林流行辣椒酱，还有糕点。这里是牛肉酱，除了这些牛肉酱会贵一点，买一些糕点是非常便宜的，而且现在是特殊时间，打折很厉害，尤其是一些漓江的小鱼啊等等。刚刚沿着这条主路出来了，然后对面就是新平古镇的码头，可以从这里游漓江，就在前方的尽头。